今天这个视频，无论你有没有女朋友，有没有老婆，都要看，因为受益非常非常的大。主要食材呢有姜丝、红枣、枸杞，还有两棍鸡蛋。不喜欢吃的可以不做。锅内水开，然后转最小火，把鸡蛋给它打进去。蛋下锅后，我们尽量不要去晃动它，先让它这样子定型。这样子煮出来的荷包蛋它才不容易散。有的朋友说煮荷包蛋放在这个瓢儿里面慢慢的烫，我告诉你，这样子烫的话，你煮这两个荷包蛋你要煮40分钟你才能够把它煮熟，那个方法是不实用的哈。定型过后给它轻轻的摇一下，防止粘锅下面，然后继续用中小火给它煮5分钟，把它煮熟煮透。鸡蛋焖熟过后，用瓢棍先把它舀出来。锅内烧水，下入姜丝、红枣、枸杞、红糖1块。女朋友那几天你还在说多喝热水吗？你烦不烦？我都烦了。学会今天这道汤，哪怕你没钱没车没房，她也会嫁给你的，不信你就告一哈。烧开过后转最小火，给她熬过15分钟的时间。这里面呢，红枣跟红糖都有补血的作用，枸杞也有养颜的作用，姜丝还有去寒的作用，所以这道汤你必须得学会。汤已经熬来差不多了哈，下面关火就可以了。熬好的汤直接倒在刚刚煮好的荷包蛋里面。这道汤我们就不要撒性感的葱花了。那几天喝到这碗汤真的是暖心又暖胃，下回你们一定要记告一哈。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哈。由于试吃的环节过于温馨，会导致很多单身的朋友不适，所以我们就直接把它省略了。秀恩爱两得快，好了，撒过，拜拜。